您正在收听的是 SBS 中文普通话节目。我是2002年来到澳洲，2023年就是等于是2020过完圣诞，我就去大理石厂上班了。当时是一个什么样的机会，您就是选择去大理石厂上班呢？我是因为我要寻找工作，然后就在就是中文报纸看到了那个招工，就是大理石厂招工，因为我们英文也不好，刚来也不熟悉，所以说看了一下就觉得他有这个招工广告，而且没什么要求，我们就去了。我就打了电话，然后他就约了我，刚好是放完圣诞大假，我就去见工了，然后顺利的就进了工厂上班。您当时选择这个行业的时候，对这个行业的了解有多少吗呢？之前有从事过类似的工作吗？没有，其实不了解，但是呢，知道石头吧，肯定就是石头工厂的话，不会说很干净那种，肯定是不像是 office 那样子的。所以，但是我们心里明白，也只能是做一些比较粗糙的工作，就没什么好挑剔。那您当时去找这份工作，就是过了多长时间就开始上工了呀？接完广告，打过电话就直接就去了，去了以后就直接招工，因为当时在工厂他们很缺工。也是在悉尼的工厂是吗？对，悉尼的工厂，对。那上手前有进行什么培训吗？没有，不需要培训。他如果你会做的话，就直接就给你拿那种就是简单的打磨机嘛，这些东西给你就。如果不会的话，他其实也没人教，就直接就是给一把机器给你的，就看到旁边的人怎么用，你就自己怎么用了，那很简单操作。对于我来讲说也很快就上手，因为这些东西不难，而且要求也不高。那刚开始上手的时候有佩戴一些防护性的设备吗？工厂的那些劳保设备是有，他就是去了以后给你发一双就是那个铁头皮鞋了，就是工作鞋，还给你发就是一个短袖的工作服。因为那时候毕竟是夏天，也是还给你就是发一套的水磨片，就让你自己打磨用的。口罩，口罩呢，它是那种像是橡胶的，就是 M3 的那种，那个牌子是 M3 的，我记得。两边是有那种过滤器的，就是过滤 filter 的，可以更换。就是我每个星期或者2个星期都会更换一次，清洗一下啊什么的。就等于说您当时开工之前有被告知是要佩戴这些防护措施的是吗？对对，还有包括那个就是一个很简易的那个塑料的那个透明的眼镜，就是保护沙尘啊灰尘吸入。但是这些东西呢，我们用过这么多年，就是因为那个工作环境是太差了，到处都是很厚的粉尘，因为积累在地下呀，你走路都会扬起来呀，或者说你用那个打磨机打磨的时候啊，特别是用那个我们叫 demo， 就是粗研磨的时候，打磨那个粉尘，就是像铺天盖地一样的那种粉尘，非常多，你的整个笼罩到你的生活，你那个工作环境，你的整个人都在那个灰里面，可以说，就是当时我们打完了以后，就哪怕你戴了口罩，戴了眼罩，都要屏住呼吸，打完一会儿，然后把机器放下，然后走开那个环境，等它灰尘稍微静一下，再重新再走过去打磨。我们都会有这种就是戒心吧，就算是会注意一下，反正非常厉害的。那个粉尘可以形容就是说你那个一辆汽车在一个 off-road 上很大灰尘的那种环境在行驶那种感觉。
我们也有采访另一个 case study， 他当时跟我们说的是，因为这个粉尘特别的小，所以你在空气中是看不到的。他们当时有佩戴口罩，但是后来因为看不到这些灰尘，所以随着时间的推移，可能就没有佩戴口罩了。然后您刚刚有说这些粉尘是特别铺天盖地的，就和他说的好像不太一样。我想问一下，您当时切割的石头是那种 engineered stone 吗？我们刚刚去03年、04年，我们上公司那个年代，做这个行业里面呢，人造石就是说 engineered stone 和那个天然的就是 granite 还有 marble， 这些都是基本上是一般般，因为那个时候刚刚兴起人造石。对于我来说，我做的第一块石头就是天然石头，所以说我们为什么是这个？因为我的这个工作，我刚进工厂的那个工作。因为你是刚进去的，不是什么大师傅，所以你做的东西必须是比较粗糙的。就是什么呢？2块石头要粘在一起 double 的话，就是石头是20米厚的，2片石头粘起来的话，你要把它反过来，把背面用那个单蒙头把它打光，打得比较细一点。因为什么？你要2片把它粘起来的，所以你把它打干净。所以这个工序呢，就非常多的灰尘会扬起来。这个是我们做石头的，就是说包括切割也是会很大的灰尘的。如果是用那个小的 grinder 来切割，会有很大灰尘。它不像在那个大锯上是可以开水的，小 grinder 是不可以开水的。所以呢，打磨我们这个行业里面，几乎我不能说100%啊，就是说可以说在80%的可能工厂都是像我们这种工厂的运作都是一样的，所以说没有什么意外的，肯定是这样子。您刚刚提到说灰尘特别多的是只有自然，就是那种天然的石头，还是说人造石也会有这种情况？一样的，因为你那个底啊，就是它的石头的背面是很粗糙的，面是很光的，就是面是很光的，你是不会去打磨，也不会去碰它的，这是底。因为20米的石头和另外一张20米的石头，你要做成40米的石头，那你必须要把它粘在一起，对不对？粘在一起之前，你就必须要去处理它，就是把它用那个单蒙头把它打平，打得光滑一点，然后方便它粘胶，粘的那条线比较细，粘的比较吻合，所以必须要做这一个工序处理，肯定是必须的。没有任何一家工厂是会逃避这种工序的。那如果是直接对这种人造石进行切割，它也会有很大的扬尘吗？你用 grinder 就是那种我们说的小锯切割包括你是切直角还是切斜角，就是切45度还是切就是打磨粗研磨，这100%会扬起很多灰尘的。除了到了800水磨片，你要用水磨，它才会产生那种水和灰混在一起的那种小水粒在飞扬的那种小水，你就可能是感觉不到它会有灰尘扬起来。当然你是戴着口罩和眼罩的，你就会感觉到这样子感受可能会舒服很多，你不会躲避它。如果是说你要打单嘛或者切小锯的话，你就看着那个灰在你周围这样转来转去，你就会想躲避一下。切完了以后马上会离开一下，然后过个1-2分钟再走过去这样的。那您刚刚提到的这些切割方法都是干切是吗？就是除了水磨以外，之前都是干切？没错，干切的，对。那为什么选择干切而不是湿切呢？因为我们用的那个工具，在工厂用的那个工具，那个 grinder 就是就几个牌子，像 Bosch 啊、Makita 这些，它都没有佩戴水。其实曾经有人来销售就是带水的那个小锯，但是我听说那个价钱很高，所以就是老板就不会选择这种。因为 grinder 就是它是带电的，当时我们那时候买好像是300多块钱、200多块钱一把，成本上的问题吧，我想应该是这样子。那这个行业都是湿切比较多，还是说干切比较多呢？干切比较多，除了大锯都是湿切，其他的就是你开大料的时候，比如说一张大料是
3.04米乘以1440这样的一个尺寸，是不是？用吊机就是用 forklift 把它吊到锯床上，它那个锯床就是一个像那个龙门吊一样的那种锯子，它是带水的。如果那个不带水的话，那个整个工厂区都是天天都是时时刻刻都是烟雾弥漫的，所以它就必须要有那种水锯子。但是你分到你的手上呢，比如说切一个小角，切一条小边，或者说一个底石，你要切成2段，切短一点，我要取一个适当的尺寸，那我必须要用小锯，就不会上大锯那么麻烦了。或者是以前最早的时候，那个大锯它是不可以切45度的哈，有的人就不愿意去切，就用手锯去切那个45度，那个是非常大灰尘的，整个厂就是你切我也切，都在同一个工棚里面，那你想想2-3把小锯同时切的话，那个烟很厉害的。所以呢，工厂会配一个很大的流角风扇，它就对着这个吹。你锯的时候呢，会有一大部分的灰呢，就会通过这个流角扇呢吹到离你工作棚比较远的地方。但是整个工作环境呢，就是那个样子。我们每次工作完了以后，都会去靠近办公室的一个小区一个地方呢，它挂着一个叫做气管我们就拿着那个气管，就把身上的灰尘，包括你帽子上、眼罩、口罩那里，我们先把它吹一遍，包括衣服上的残留的灰吹一遍，然后把眼罩、口罩脱下来以后，把帽子也脱下来，再吹一下，包括你头发上都很多灰的，全身都是灰，再轻轻的吹一下，然后再走进我们吃饭的区域，或者是去换衣服。最后你是要回家的嘛，你要开自己的车回家了，所以必须要清理一下。那您回家之前会换一套衣服再回家吗？因为我了解到就是这个，如果您穿着工作的衣服，或者说携带一些东西回家，会不会可能把这些颗粒带回家呢？对，会的，我们都会换的。脏的那套工作服都会留在工厂，挂到一个换衣室那个地方。那您当时每天的工作时间，一天工作多少个小时？然后一周大概工作几天？我呢就最起码是工作8个小时。一个周的话，至少我们标准是工作5天，但是有时候我会工作6天。您就是一直以来都是在同一个那个厂子吗？不是，我是在03年一直到05年，大概2年时间吧，在一家工厂，石头工厂做。我后来就自己接一些私活这样做，慢慢后来我就自己就是帮另外一个石头工厂做安装。那这样安装的话，我的灰尘就是自己吃灰尘的机会就会少了很多，但是也是跑不掉的。但因为工厂的环境呢更差，因为它的工厂小嘛，密封的就是透风的地方比较少，所以说在室内打磨的那些，平常一早上在上班打磨的话，而且他们工厂的大锯是不可以切45度的，所以他们在切45度的时候，那个灰尘非常大。通过那个早上的阳光折射，你可以从阳光中看到那个灰尘的颗粒。所以我们地区要装车有时候我灰尘大的话，我都忍不住，我就车上打口罩戴上，然后再装车。我们装车的过程的话，短的话是半个小时，长的话可能1个小时。所以说你在这半个小时到1个小时之内，都会在这个工厂里面可能会呼吸到这些灰尘，因为你戴的口罩不可能100%的过滤掉。那既然您就是刚开始从事这个行业的时候，您就有注意到这些粉尘，您当时就已经觉得说这些粉尘很大，然后从事这个行业环境可能是相对来说没有那么好的，您当时会有意识到说这些粉尘可能会对人的健康造成一些危害吗？你看我们从小的时候都会觉得，就是说如果说灰尘来的话，可能会捂一下手，因为你在城市的话，可能汽车过我们都是从中国来的，中国人你比如说汽车一过去可能会有灰尘，你就会自己捂一下，这种举动习惯都知道，就是这种灰尘吸的是不好的。但是我们新移民来到这个新的
这个国家，我们语言又不好，你必须要去工作，去找一份工作，而且你又没有什么技能，这些工作他不嫌弃你，那你就要不能嫌弃他。明知道他工作环境不是很好，但他就注意一下，比如说戴口罩啊、戴眼罩这样防护一下。换洗的衣服，对我们来说，我们就哎呀可以去洗澡吧。但是我们没想到，它会对我的肺部会影响这么大。那您是什么时候就是注意到自己的身体上面好像是有一些问题呢？其实一开始对这个肺部我们还不是很注意，我们只是对我的腰部其实就很大的伤害，因为我们毕竟是做安装的，重的石头可能达到超过200公斤，当然不是一个人2个人抬哈，就是说如果是说190公斤的，都是一般2个人1人抬一头，这个活是1个人干不了的。从车上抬下来，从外面抬到屋里面，这都是靠人力的。所以那时候你看，你人抬了以后，那么负重那么重，甚至有时候还要上楼梯，没有电梯的，你要一边负重这么重，一定要抬到家里面是一边走，对这个腰的那个承受能力要很大。所以伤害也是很大，我经常是腰疼的，包括到现在我都是很腰疼的，腰是有这么久积累下来的毛病，所以呢，当时就完全没有想到肺部会有什么问题。时间干了很长的时间以后，一直到我记得是18年，我回国一趟，然后在机场的时候，18年到19年这个圣诞这个期间，我们回国一趟，在机场的时候。上飞机之前我就觉得我开始咳嗽了，那时候我还以为我感冒或者是被感染什么，我就去买了一些止咳的药还有一些薄荷糖之类的，就让自己喉咙舒服一点。但是我回到澳洲以后，回到家就一直咳，就是我太太跟我说，你可能是就是说我们中人说的百日咳开玩笑说可能是百日咳之类的，我们就没在意了，那就好。我们在这回来以后，马上要投入工作，就很忙。也没有去想到，而且我一直体质是非常好的一个人，我很少去生病，所以我就没注意到这一点，也觉得好像就是说，你看我10几年都没有生过病，就没什么就不管它就继续工作。但是你想想过了100日了以后还是咳，我就觉得有点不对劲了我就去看我的家庭医生。家庭医生呢就看说，好像你肺部也没什么太大的问题啊，因为也比较熟吧，因为他就说你这么大个，你这么壮没事的，就是你去拍一下片看一下，然后去拍片，然后呢看到以后再回去看到他以后，就因为我还在咳嗽嘛，然后他就说看这个片呢，你的肺部呢是被纤维化了，是有问题的，然后呢就建议介绍给专科医生看。就从此以后呢，我就每年都会去看专科医生，每次去看都是说这个肺部的问题，然后就做了 CT 做彩超还有吹肺活量测试，还去那个 Sutherland Hospital 去拍肺镜。拍肺镜这个很大症状，我人生第一次，从来没有觉得这么有那么一点点就是恐慌，因为我没有在医院待过，要全身麻醉，切一小片做样，就是他要检查，当时呢就是证实就是说你没有 cancer 但是后来通过这几年的那个拍片和那个医疗报告。上面写的就是得出了有几个结论，就是第一个我是有肺部纤维化，一开始是在几年前是说是肺上尖被纤维化了，看那个片子是看得很清楚，中部就是下面的2大肺叶是没问题的，是干净的。最近呢，我去年拍的片子就说你的中叶和下叶都开始有纤维化，就是比以前严重，包括呢，就是你的那个肺活量测试也是比以前严重了。我自己都吓一跳，我感觉好像没那么严重，但是呢，他跟我说你有
3个问题。第一个是肺部被感染的，就是说差不多是全面的都有纤维化的迹象，这是片子上看的，他那个医生解释给我看。还有一个就是你有肺气肿还有就是说有淋巴，发现有淋巴，这个我就，但是现在还没给我做什么治疗，没有方案治疗，就是还在检查，还是在看。他是说，但是以前我咳得很厉害的时候呢，我的专科医生帮我开过一期的那个药，就像是抗生素类似这样的。但他开之前他跟我讲过，他说这个药副作用很大的，一个是影响你的睡眠，第二个会你的肾会对你的肾会有影响，所以说他不建议我多服，就是开了1小期，然后我的咳嗽会好了很多，就像现在以后就是偶尔咳一咳，以前我是讲这么话的话我就经常咳，现在随着季节如果天热的话就会好一点，如果下雨天或者是说阴天呢，或者冬天很冷的话，我咳嗽会频繁一些。那您当时的医生就跟您说肺部有问题之后，您有没有说换工作，还是说继续从事这个工作？对，我当时因为为了我自己的健康吧，我也是比较注意健康的一个人，所以我就把工作就停了。我在2022年吧，应该是2021年还是2年，我就把我自己的那些工具车都卖给我同行就是都已经卖掉了。我知道我的身体后来我就打算就不做这一行了，慢慢改。但是呢，还是考虑到因为你要养家糊口的孩子，当时我们家也就靠我一个人去工作，所以我就还是坚持做，慢慢就少了。这个过了大概是2年，整整2年了，应该算着我记得6月份的时候，我是把那个彻底就卖掉，就彻底就不做了。彻底不做的时候呢，就是我自己是不做了我也不参加工厂，我是超过2年没去过了，也不去安装，也不去那个现场，当时只是有去量下活，比如说我接了活了以后呢，我去量一下活，量一下尺寸就可以说几乎是吸不到尘的。但是我做了没多久了以后，我就几乎就完全脱离这一行当了，可以说。那您现在主要的收入来源是什么呢？如果您有几个孩子呀？我有2个孩子，对，那您现在怎么去养家糊口呢？如果您不做这个工作了的话。一开始是我那一款车是卖了18000块现金，卖了以后就拿这笔钱生活了一段时间，然后呢就去那个公房贷款那里去拿点钱生活。然后呢就是我太太以前是不工作的，大概1-2个月前吧，我太太也去工作做个 part time， 我呢就是完全是停在家里面没有工作。原来我还去，就是我几年前我是很喜欢打羽毛球的，以前可以打羽毛球，可以跟我同龄的甚至比我年轻的人都可以打，但是近这2-3年我打不了，因为我打几分钟我喘气喘得很厉害，所以我就很少去打羽毛球。有时候去只是陪我女儿去看一下，我自己都基本上很少打，因为跟我一起打球的跟我同龄的人，他都说为什么你现在打球会咳嗽呢？会开这样的。我说肺部不舒服，但是我又不会跟人家说我肺部现在，我也怕别人尴尬，因为之前不是有 COVID 嘛，所以我现在咳嗽咳了5年了，足足5年没停过。我也都想治好，为什么会？我也吃过中药，去找中药帮我开药，他帮我包好药，就从一开始好像还好，但是隔了2个星期以后再吃什么药都没用。西药，因为医生建议说你最好是不要吃副作用太好。那我一想，我咳嗽止住了，但可能身体会差了，那我就只能是现在咳嗽不是很厉害，我就算了，也很烦，这么多年。您刚刚也提到说，就是现在您的老婆开始做工作了，那你们家现在的，比如说家庭收入和您之前您一个人工作的时候收入有差距吗？当然了，差距很大的了，因为我毕竟是做工作这么多年，而且在国内也
拿了很多钱过来。像我们家我父母去世了，然后他们的财产都给房子也就变卖了，没人在那里住了，到这些钱都是我拿，就是补了一些家里面的家用，所以可以说生活来说，现在开始因为时间长了以后不工作没有收入的话，也是很吃力的。现在我太太去工作的话稍微好一点点，可以说基本上生活勉强吧，所以现在也在想考虑再去做一些其他工作。但是现在我又很为难，我现在好多工作我又不能做，因为我有身体问题，我只是在澳洲只是做了这么一份工作，其他的我又不会，那我这份工作我还不能做，重体力活我现在不能做，因为腰本来就不好，肺现在也不能，老是咳嗽，你说跟客户打交道，人家就会很尴尬。如果是除非对你很了解的人才会知道你咳嗽这个是不会对别人不会有什么影响的。但是你见到每一个客户都是新的，怎么可能？是不是？而且我的医生，专科医生，我的就是陈肺专科医生，他也是建议我暂时是不要工作，什么工作都不要做。以前的工作是更不能做。那除了 iCare 以外，您就是在确诊之后还有收到其他方面的帮助吗？无论是政府也好，或者是社区，或者是新州？暂时没有。我现在暂时没有任何机构帮助，就是除了 iCare 2个星期给了700多块钱。就是他会定期的发放是吗？但是很快就结束了。为什么它还有一个期限呢？它这个给你就是一个寻工补贴嘛。如果是你找到工作了，他就没有找到工作，他反正现在暂时跟我说，就是而且发给我的文件也是这样子的。那他是从什么时候开始发的呢？从去年好像是去年7月份开始，7月份开始补了，一次性补到了12月。然后呢，本来是到今年4月份就停了，那个文件上是这样写的。后来呢，我跟他们讨论，他就说延期，现在暂时是这样子。我从律师那边了解到，您现在就是也是有官司正在审理过程中，方便问一下您起诉的是谁吗？比如说是工作的厂商，还是老板，还是供应商？对于这个官司来说的话，我自己呢不是这里的法律我也不懂，我就是通过张律师这样听他说，我们的起诉对象就是 iCare， 就是我们在他那里买的保险嘛。那可能我听说就是保险公司可能就是说去找材料商这样索赔还是什么回事，我具体我也不懂。我大概就是知道反正我们的对象索赔对象就是找 iCare， 找保险公司，他就是我们属于工伤，就是赔偿，就这么。您当时是怎么想，就是有这个意识说我要去通过法律去维护好自己的这种权利呢？起初一开始呢，我是见了我的那个专科医生费，就是陈肺专科医生。他说你的肺感染的挺严重的，所以说建议你不要做这一行了，就是建议我不要做这一行。他说另外呢，就是说你应该去申请就是 iCare 的帮助。当时 iCare 这个机构是什么我自己都不知道。当然我的很多就是我们这一行呢，就是 iCare 就是派人去检查，检查卫生，叫人去医院去体检，这都有这些动作。但是我是一个在外安装的一个工人，我很少在工厂，所以呢，我就没有被 iCare 的这些工作人员强制性让你去医院去检查这个肺部。我是自己去检查，因为我咳嗽嘛，我咳嗽的很厉害，我觉得我自己身体很不好，所以才去检查，才去最后有了这么个结论。所以第一次我的陈肺专科医生他叫我去寻求iCare的帮助的时候，我没去，没把它当回事后来一直不好，我再去检查，他又再次写了一封介绍信给我，让我去找iCare 的帮助，这样我才拿了那封信。隔了很长时间，隔了几个月，我是听了我以前的一个同事，他说他已经没有工作很久了，是iCare 现在已经想发工资给他，就是因为他的肺部感染很厉害，
所以我就跟像他这样的，我就去找了张律师，然后张律师就说他接受了我的案子，然后我把材料，把我的拍的片子，以前拍过的片子和医生给的报告，我都反正自己英文的我也很多我也看不懂，实际上自己到底是什么回事我都不知道，我就说就是一起所有东西打包给他，就是他帮我去做，反正就一直到现在当然现在结论还没有，就是官司也没有下来，也没有结束我也不知道结果会怎么样。您起诉是哪一年？大概是几年前？1年半了吧，应该2年时间不到，到今年就应该到今年的8月份到9月份，可能就是整整2年了。那据您的了解，就是这个病，这个矽肺病，在您的同行里面是一个很常见的病吗？您认识的人或者是同事中，他们有类似的情况吗？有啊，我以前我有很好的朋友，在一起有时候一起出去玩我觉得他咳嗽比我厉害，他年龄当然他年龄也比我大，他也有比我年轻的，但是他们没有咳嗽的症状，但是他们就是说觉得体能上觉得说会比我要差了很多。我听您声音觉得您挺年轻的，方便问一下您大概就是多大吗？我今年50多了。那就是从您刚开始从事这个行业的时候到现在，这个行业的从业者他们对人造大理石的健康风险这个认识肯定是越来越强化了的，但你觉得现在的行业的从业者他们对这种从事石材比如说粉尘带来的健康风险这个认知是足够的吗？我觉得现在以前我们在工厂工作的时候从来不提起这个粉尘对身体有什么危害影响，大家都很无知可以说，而且我们是无症状的，我们所有的人都是无症状的。我自己本身我是有咳嗽了以后才去检查，平常你说就是有灰尘就是吹一吹或者洗完澡以后很干净就不会有这种现象。你说吸到鼻孔里面它也不可能100%的都会侵入肺里面，就是总是有这种认知，尽量注意就好，因为你没办法，你从事这个工作，是不是这样？但是我自己认为呢，澳大利亚是一个很发达的国家，在我自己认知里面，他们的很多的一些的标准都很严格、很高的。但我觉得我们这些工作环境包括这些劳保这些东西，就是劳动保障其实很简陋。我曾经也回过佛山，就是广东佛山的城市去看过石头工厂，我去看了以后，完全是颠覆了我的认知。我认为他们的工厂就是在中国的工厂比在澳洲的工厂要干净很多很多。我觉得他们就是那个卫生你就是你走路的时候，你不会说扬起很多灰尘的那种味，而且我觉得这个石头厂跟我们的石头厂是2回事我还认为真的不一样。以前我在我认知里面，在中国这些卫生方面这些防护方面，好像就是意识比较差的。因为做这一行的人在中国都是农民工作的都比较多，反而相反过来，我们从中国的城市里来到澳洲，就是地地道道的当年中国的农民工。可能在有些人眼里面，这些工作他们就是不会碰的，不会做的，就是这个样子。当然，我们新移民来到这里，我们不做这些，那有谁去做？这个行业它的工作环境既然没有那么理想，是不是因为它的薪资相对来说比较高，才能够吸引大家去做这个行业呢？对，这份工作我们都不，就打心里面都不喜欢做，是吧？但是我们就是说看钱的份子上。看钱的份子上。对，就是工资还算比其他的工资是高很多的。那我的最后一个问题就是，因为从7月1号开始，澳大利亚对于这种人造石的石材的禁令是从7月1号开始生效的，您怎么看待政府的这种禁令呢？我觉得这个来了晚一点呢，他应该早一点才做这个事情才是对的。你看我自己本身从事这个行业已经超过20年，就是到现在为止已经20多年。实际上我工作的话也基本将近就是说做这一行将近20年。但是我在好多年前，我的身边的朋友老是笑我，他就一见到我就笑话我，就是说你就说做2-3年就不做的呢，现在还做，拖拖拉拉，我说就做了10年8年，就是这么意思。就是我在好多年前我就觉得
这行当啊，真是不适合，就是说我们做，其实也不应该这样，这工作环境太差，而且呢，特别伤身体。我当时说的伤身体，不是因为尘肺害，是因为这个腿脚啊、膝盖和腰部这些的伤害更大，我认为啊。但是后来检查的是这个肺会伤害的这么厉害，我觉得这个行当其实不应该这样做，应该是这个材料应该早就，你想想澳大利亚进口的东西通常都要经过什么以前什么 ISO 什么认定啊，什么标准啊，为什么这个这么大的那个危害，为什么没有一个很正确很严格的标准来限制这些进口呢？我觉得到现在才说，这一行当已经兴旺了20年了，在我自己工作的这么长时间呢，它已经兴旺了这么多年。而且你看看，我不能说100%就是澳大利亚的人就是家居里面就是生活的环境里面100%每一家都有，但是我可以说绝大部分人的家里面的台面是都是这个材料，还有公众的地方都会有。而且就是说我可以说在澳大利亚生活的每一个人走出去，只要你是去工作的地方或者是家庭，还有是室内室外，都有机会见到这种类似的材料，这么普遍普及，到现在才会政府才去做这个。你想想为什么呢？你说为什么我都不知道。那澳大利亚的这种人造石，它主要是依赖于进口还是本地的供应商呢？依赖进口。最早的时候是以色列，好像有一小部分好像是欧洲西班牙还是是什么地方，但很少。这个就是还有就是韩国，越南，最后大部分的都是从中国进口的。就是近几年现在变成了从中国进口比较多了。因为什么呢？他们就是一个价格竞争的问题。在以色列的它的材料费就是成本会高，价钱压不下来，所以说你在市场的竞争力就差了，市场的占有率就会变少了，它就会转向去中国生产，大家成本都是基本上是一样的，那就看着品牌的效益了，那它竞争它的利润就会更高了。那您从确诊到现在5年多的时间，自己心态上有什么样的变化呢？其实多少会有一些沮丧的，因为我是一个很健康的一个人，我从小都是搞体育的，我的身体我的体质本身是很好，到现在我觉得如果是按照我跟同龄人来说，我的体质是比他绝大部分同龄人都会好很多的。但现在我打球我的气喘，自己又不敢说，不好意思说，就只能是尽量去少去参加这种活动。他们就说：“哎，你怎么是去少到？”我说：“我现在有比较忙，我去做些其他的事情，所以说没什么多时间去来打球。因为我咳嗽，他们都知道，当时他们的咳嗽，我就觉得很难看一样。”那您就是现在的大概的日常生活会是什么样子的呢？平常睡到7点多钟起床，然后自己做早餐，然后我就最好的就是方法就是坐到那里喝茶，因为我喝茶的话呢是热的那个茶水，所以我咳嗽的几率就会小很多。如果我要坐在这里跟别人讲话的话，交谈的话，我要不停的就喝那么一点点水，撕一下喉咙，这样的感觉，就是要有点东西，好像是静一下或者汪一下那个喉咙，它咳嗽的话就会少很多。我要吃那种薄荷糖，就是比较浓味的那种薄荷糖，就是控制我的咳嗽。我这个已经习惯了，就是这种我的车上我都会备这种薄荷糖。我时不时有时候觉得自己咳得厉害的时候，我就会含一颗，就会缓解一下咳嗽。车里面我必须要备那个瓶装水，或者是就是拿一个保温瓶备一些暖的茶水，这就是现在变成生活习惯。然后在那喝茶可能喝1个多小时，然后再上网看看就是电脑，然后就因为坐久了以后腰又疼了，然后就在沙发上躺一下，然后就到中午饭了。现在是我女儿他们要
上学就要送他们去搭火车，等他们放学了后，我要去接他们回来。我是不用做饭，就是说我太太去工作就是 part time， 到做饭的时间她就会回来做饭，所以我基本上就是这样子的生活，偶尔有时候出去走走，这样。我是一个比较不想受约束的一个人，比较顺其自然过生活的那种人。我从做这一行工作和结束这份工作都是一种很自然的一种现象，就是因为我肺部被感染了以后，觉得已经有病状发生，自己感觉到不舒服，而且很不舒服的情况下，我实在是坚持不下去了，我才去看医生，然后医生给了我的建议，我才决定放弃这个行业，不做这个工作。其实也有很矛盾的，因为你不工作了，你为什么有收入？你不做这一行，你想改行不很难，比较难。也就是说，首先你自己本人的，就是说心态上就很难接受，还有一个就是你公司的待遇你也很难接受，还有你的朋友圈子也会改变，对你的生活改变很大的。所以我也是下很大决心，拖了一段时间才最后这个决定。但是放弃了以后，我觉得还是很好，因为我说实在的，我很不喜欢这个行业这个工作，但是是为了生活没办法才去做的。这是很多我从事这一行业的同事，我相信他们也是这种心态。再一个，我们现在到了50多岁了，你说如果我再去坚持做这一行，我赚了钱可能会还会赚到钱，我赚到钱将来可能是拿着这笔钱去看医生了，也就是牺牲了我自己的未来的健康。想听到更多这样的故事吗？您可以通过苹果播客、谷歌播客、Spotify 或者您喜爱的方式下载收听。